哎，刚才这个小装置啊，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是除雨雪瞭望窗啊。这个小圆窗呢，中间的玻璃是可以旋转的，那这个电机嘛，带动它高速旋转，就可以把雨雪什么的呀，就都甩开了。怎么样？这也好玩吧？继续看，还有什么呢？这是罗京方位圈，用它来对准目标，就可以精确测定对方的方位了。啊，这个使用起来很有航海家的感觉的。旁边还有一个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日光信号灯，用灯光来闪别的船。它呢就有点像汽车的这个远光灯，警告别的船，或者向对方展示自己的位置。这里还有一个小小的一个茶水间，可以泡茶，可以煮咖啡，供值班驾驶员使用。大家也可能留意到了，这还有2把椅子，椅子下面呢还有轨道，可以前后移动，正对着电子海图和雷达。那这2把椅子，驾驶员值班的时候可以坐吗？还是只能船长跟饮水坐？驾驶台出来呀，咱们继续逛生活区。去哪儿呢？进去厨房吧，民以食为天嘛。这厨房到了，这标准的远洋商船厨房。这是空调，这是烤箱。那这边2个，一个是和面机，另一个是什么？电炸锅，这是电炉板，一些标准配备。哎，这边有个小门啊，通哪儿？我们去看看。哎，我们看到这面衣，我们就知道了啊，一定是通往那个库房的伙食库房。船上这伙食库房呢，有肉库、鱼库跟菜库。我们现在看的这是菜库，菜库温度规定啊是0上4度。这是鱼库，鱼库呢规定是0下18度。然后是肉库，这是肉库，肉库呢是0下25度，这里最冷。哎，我们走出去餐厅，经过这长长的走廊，你看每一层都有 WiFi， 可以上网。餐厅到了。这是船长的位置，我们坐在船长的龙椅上体验一下。餐厅出去之后，咱们去船员娱乐室。船员娱乐室呢有2个，这是其中的一个，另外一个我们就不去了，都是大同小异。每一个公共场所呢都有一个值班警报器。哎，还有一个练飞镖，我来试一下。这里呢平时呢很热闹啊，卡拉 OK 啊，聚餐呐，大家都在这里休闲娱乐，开心就好嘛。